好了，群里的各位朋友，大家中午好。今天是2020年啊，5月14日是星期四啊。我们现在呢是形势越来越好啊，可以用很古老的一句中国人上年纪的人都很熟悉的话，叫"形势一片大好"啊，不是小好。那么这么好的形势下呢，我们就吹吹牛逼啊。今天跟大家吹的话题就是要天下审判出我辈，一入必全岁月催。哎，一看大家就笑了，这个就是以前好像一个武侠片的一句台词啊，对吧？我把它稍微改了一下，但改了这上面有两处硬伤啊，就是为了凑字数啊，为了套这个模式啊。首先呢，我们 plus token 它不是盘啊，比盘牛逼多了啊。第二呢，我个人一直不觉得我们是币圈啊，我们虽然做的是主流币，我们是数字钱包，但是我觉得钱包啊，逼格上应该比币圈高大上的多啊。你说起币圈那一听，不是割韭菜就是被骗上当的，哎，哪有我们 Plus Token 的人这么幸福，这么幸运呢？是吧？等我们出来之后，我们一定要跟所谓的币圈划清界限啊！我们是拯救币圈的啊，我们拯救币圈的一股清流，是吧？闲话休题啊，就是言归正传啊。这个话题呢，首先是从这个刚才贴过来这个自媒体上的一个小报道啊，说是个 Bitfinex 的一笔大的转账啊，和美金4亿左右的那个比特币的大额转账。哎，这个距今地址啊，怎么然后呢？就饶博士呢，经过这个周密的查询啊，我看了他查询的这个视频啊，他的整个推理过程啊，判断过程也是非常严密的啊，那结论也是大家曾经无数次看到这种时候啊，你想这是不是 plus？结果你一查，他妈果然是，查到后面都自己觉得挺可怕的啊，就不怎么查了。其实这种大事儿啊，你一查，大多数都是 plus token 的。其实这2000比特币的大幅的波动啊，我说过是在5月11号减半前一天，还是10号那一天啊，一天从接近10000点9900多点，一猛子扎到8100点啊，跌了1800点。那个在那之前，你会发现，就这个币快报连篇累牍的。就是一会儿一两千的、两三千、三四千的，从不同的地址啊进到各个交易所，然后这个币价就哐当就瀑布了，啊，瀑布完了之后，你看这两天呢，你同样跟踪它，你会发现它的报道是相反的，就是不断的有数千数千的比特币从各个交易所啊，又回到什么 BC1 的地址啊、三什么什么的地址啊。这个不全是 plus token，但是很多都是 plus token 的啊。plus token 就是这么个神奇的存在。我们说这只是四点几亿啊，这只是 plus token 的冰山之一角啊。这个经常报道币的变化的这个公司啊，英文叫 Worldlot，那翻译成中文比它中文比它把它优美的就美化了一下，叫它巨鲸监测。Whale 叫 whale，就是鲸鱼的意思啊。我们中国人说巨鲸啊，给它加个形容词啊。Alert 是警报的意思啊。我们就是为了朗朗上口，就叫巨。中国人一般中文的时候，指称这家公司叫巨鲸监测。这个公司呢，就是比较蔫坏啊。他有时候会明确告诉你，这个是谁的啊，这个是哪个交易所的，有的时候是不明地址。它既然叫监测公司，它很容易监测出来这是谁的啊？可能是知道故意不说，那有些人是不知道啊，故意胡说啊，有些人是知道是这么回事，故意说成那么回事。我们所以这里也提醒大家，不要被别人的看法和说法左右。你从事的是金融啊，金融这里边玩的是智商。经常要讲啊，《孙子兵法》，经常有声东击西、欲盖弥彰、李代桃僵，等等等等啊。我
很久以前，我也算是一个投行界人士啊，因为我们那个公司老板，那个老板也比较特殊啊，他本身是二代啊，然后文革的时候呢，在北京郊区做知青啊，文革之后呢，他是就派到华尔街啊，在华尔街待了10年啊，待了10年，然后呢，他跟我们讲啊，在华尔街做投行的人。有三句叫什么呀？就心照不宣的啊，这个圈内的公开的秘密啊，这金融界人士的秘密啊是什么呢？第一，永远不说真话，哈哈，永远不说真话，这是金融界人士啊他们立身之本啊。所以说啊，这第一条，大家想一想。你如果是炒过股票，你发现他妈看到的好消息全是跟市场表现相反的。你在币上也是吗？这个专家说比特币要涨到50万，结果你看比特币嘛掉了500点啊！永远不说真话，他的话只是为了服从他的目的啊，让你听起来是那么回事，但事实上是另外一回事啊。第二，永远不用现金啊，因为。做金融的人有个讲究，现金为王，现金是最贵的。我搞金融，金融是什么？啊，我们不要教科书定义，那个黄奇帆啊，那个老领导讲得很透彻，金融就是搞别人的钱啊，搞未来的钱，知道吗？这叫金融，就是没有钱搞出钱来，这叫金融。拿钱去挣钱的都是层级比较低的了啊，投行。玩的全是智商啊，就是玩的无中生有的游戏啊，给你讲个故事，然后让你来，大家一块干，这叫融资是吧？融资有各种手段，有借贷的，有上市的，等等等，这不叫，这就第二条叫永远不花现金啊，不花现金它干什么？用资产呀，对不对？资产有各种各样的，植物的，有土地。设备虚的有一个构思啊、专利啊、知识产权呀、或者名人效应啊等等等等，都可以折算成股权啊。反正你来交现金，对不对？帮你挣钱，对吧？这叫永远不出现金啊。第三点叫永远不动自己的钱。哎，我们是搞金融的，我们用别人的钱来给自己挣钱，是吧？所以说啊，对所有这个媒体上的啊，任何的事情，他讲的任何的啊，都要一分为二的啊，多想一想，多看一看。那么，只有什么是可靠的啊？就是链上的数据是可靠的啊，你谁也造不了假。我们说区块链它为什么啊有未来、有潜力、有市场？为什么啊这么多，不管是技术专家也好啊，未来学家也好啊，做生意的也好啊，还是国家领导人啊，都看好它的未来？因为它解决了人类社会的根本问题，啥嘞？就是信任问题啊。它是通过分布式记账。加密可溯源这么一个技术，它把它叫做区块链的技术，实现了机器信任。但是啊，问题又来了，那你们说是区块链都实现了机器信任了啊，那比人可靠，人都不怎么靠谱啊。为啥老百姓一听区块链就跟诈骗啊，就跟极致诈骗紧密的相连？那么前段时间有一个网红啊。那个叫杜什么啊？那个就是，那个头发像挂了一个拖布一样的那个人啊，杜子健，对，区块链90%都是骗子，他的话对不对呢？完全正确呀。我们所知道的啊，那区块链的骗局是层出不穷啊，层出不穷。其实以前那些做资金盘的啊，他把区块链简直是碰到一个。救命稻草啊！以前人玩资金盘呢，用现金玩，
用现金玩，一个是玩几次呢，大家都识破了，不跟他玩了。后来，嫁接成区块链了，有啥好处呢？一个区块链转移资产比较方便，查封资产比较困难，就方便他逃跑。二一个比较容易炮制梦想，对吧？只有区块链里面才有这种人类史上最新最美的一种暴富神话嘛。你以前就听说，哎呦，一个什么扫地的阿姨啊，一个前台小妹啊，或者一个火锅店的打工的，哎呀，偶尔入股了他老板，他老板有的叫张勇，比方说他那个公司就叫，那个火锅店啊，店叫海底捞啊，或者说他老板叫马云，他公司叫阿里巴巴，一上市，哎呦，当时的1万块钱变成几个亿了。但是你想想，哎，这普通老百姓碰上的概率太小了，不是吗？哎，一听说这个区块链好玩啊，也是，1万块钱变几个亿，那不稀罕，那几分钱变几个亿呢？不是，这种故事更多，让人家觉得这个梦想触手可及啊，小目标随时就可以实现，玩啊，是吧？区块链为什么骗局这么多？因为那些骗局它不是真实的区块链，它是披上区块链外衣包装的啊，本质是庞氏骗局的资金盘呀，或者传销项目等等等等啊，这些也是屡禁不止、屡禁不绝啊，有的时候还没引起大家的注意啊，一个盘子从起来到关闭也就1、2个月就完了，它收割一把，对吧？红火的时候在16年、17年，当时叫 ICO 发都在发币啊，那时候一下收，随便上个币啊，弄上几十亿都很容易啊。后来，毕竟人是慢慢在成熟啊。再笨的人，你说吃一堑长一智啊，那吃10堑也能长一智吧，是吧？多吃几遍，总要一点吸取教训的啊，玩不转了。然后国家也开始打击，是吧？我们国家正式宣布 ICO，就是那个发币啊，是属于非法集资啊，对各种资金盘项目啊，是一种高压的露头就打的那种姿态。但是呢，就让一般人心里有个叫刻板印象，只要听到这个区块链就是骗子，庞氏骗局，必然跑路崩盘，对不对？这个发现遇到 Plus Token 之后，哎，失灵了啊！那些专家现在讲完话，现在都接不下去了。我说的是一个叫北京链安啊，一个叫派顿啊，他们是最经常的用数据妄图揭露 Plus Token 真相的啊，而且一个做数据的，我们说违反他的职业操守了，不是吗？你应该先有事实，再有证据。他是先把结论放在前面，等着事实去验证，结果是他所期待的事实，到现在为止就没有发生啊，不是吗？我们回顾一下3月份。再往前倒推到19年的8月份、10月份啊，他们一提到 Plus Token 跑路资金盘啊，又有大量的币转移啊，下一步就是混币，混完币的肯定会变现的，大家看着。结果他妈的变了1年多了啊，很快就要1周年了，变哪去了？怎么越变越多呢？跑哪去了？怎么越跑越多呢？啊，这就是 Plus Token 啊，让你啊这些数据专家们啊。我不知道他们是有意的还是无意的。事情我看过这个链安和派顿做的别的项目啊，他们的本职工作就是提供数据安全服务嘛，啊，监测币的动静嘛，他数据都是准的，为什么唯独 Plus Token 上啊，他做出个错误的结论呢？因为还没有发生的事情，他就主观上啊就认定你要跑。因为他们没见过不跑的，为什么呢？跑的我们说过，为什么要跑？因为他混不下去了啊！为什么要跑？这个钱不是他的，他又想跟你卷走啊！他按照他给你吹过的故事去玩，玩不起来。而 Plus Token 完全相反，Plus Token 的币是我们每一个用户的，他能把它越玩越多，哎，这就是区别所在。是吧？我们628官网当时的币啊，可以查到，
那到现在已经两倍到三倍了啊。而且从628的时候啊，我们在七月啊，最迟在八月上旬啊，就有一些 Platoken 的一些用户就查币啊，不同的人都查出来同样的结果。但那个结果呢，就是一个庞大的数据啊，有20万个比特币。但是呢，对这个数据缺乏分析啊。20万个比特币能说明什么问题呢？如果这个世界上有2亿个比特币，21个比特币，你有20万个，真的就像你隔壁老王一样，哎，有2套房又咋地啊？全国有2套房人太多了，你牛逼啥呢？结果发现不是的啊，全世界就2100万枚，现在挖出来的有1800万枚，其中300万枚啊就是无主，就是这300万枚从来就没有动过，从10年前到现在就没有动过，还有接近100万，就是98万枚是属于中本聪的，就1800万枚减了400万枚，还有1400万枚，然后活跃的啊，活跃的也就是600万枚左右啊，600万枚左右啊，就是这个数据来源是来自于火币网的老板董事长李林啊，李林在去年做年终总结的时候，他发了一篇文章，我专门关注了啊，里面提到这么个数，也就流通的比特币是600万枚，你 plus 啊，当时是20万枚，现在按饶博士说120万枚，那么在12月份的时候，我听啊。这么说吧，也是Platoken 一个资深的大佬啊，他说是60万枚，就是至少啊10分之1啊，是20分之1的比特币集中在 Platoken 手里啊。那么还有以太坊啊，柚子都是这种等级，这种等级说明啥问题呢？说明啥问题？给你举个例子啊，我们乌鲁木齐人，你想一下，在10年前的时候，哎，现在不是了啊，现在我们就是说房地产。你现在呢，中国的一线的地产公司，什么万科呀，什么金地呀，恒大呀，啊，碧桂园呀，在乌鲁木齐各个角落开发的楼盘也是到处都有。但在10年以前甚至更早，你发现乌鲁木齐他妈1/3的楼盘都是一个叫新疆广汇的开发的。啊，那时候啊，新疆广汇啊，乌鲁木齐新的小区1/3都是他开发的，那其他的1/3呢，是由10几家、20几家，甚至30多家，你开一栋，我开一栋，如此而已，成不了气候。啊，这个孙某人是不是就可以左右我们这个城市的地产的价格呢？我相信每一个城市啊都有这样的人物。我们就举香港啊，我们香港有一句话叫。香港是李嘉的城啊，李嘉城吗？李嘉的城啊，你看香港的楼盘大部分是他的，码头是他的，百货公司他的，连喝的水是他的，他妈用的燃气是他的，打的电话是他的，你还怎么混呢？老百姓啊，普通老百姓过得好了，哎，他妈的觉得是李嘉诚的牙缝里漏了一点气，过不好了就会恨他，是不是？那跟李嘉诚一样的，还有什么李兆基那十大地产家族，什么郭史啊，等等等等。那社会一乱起来啊，这些人背后啊，就是操弄民意啊。因为老百姓实际上的根源在他那儿，但是他可以把老百姓忽悠的觉得他很无辜，哎，是吧？问题在对岸，那不就扯淡吗？啊，这就是。为什么是 Platoken 第一个角色啊，就是币圈的不是普通的巨鲸啊，是个巨无霸的那个巨啊，鲸到什么那个叫那鲸鱼分很多品种啊，有500公斤级和2吨级的不同的啊， Platoken 实际上是一个鲸群呐 啊因为 Platoken 的地址啊，那查的是我看他们查到最多的是上千啊，1000多个。比特币以太坊它浏览器上都有富豪榜啊，你发现前10里面 Platoken 就占1-2个，前100里面发现1/3都是 Platoken 的，你在前1000、前500里面，但 Platoken 它是这样，它有很多地址上面不上千，我就999枚，你统计的时候就不会统计我，对不对？中国人啊，
有一个社会现象叫“胡润百富榜”啊，每年给中国的富豪排行，一个是胡润，胡润是个外国小伙，他在中国就干了一件事啊，就排行，20年前就开始排了啊。还有一个就福布斯，福布斯他一直，福布斯这个是个媒体啊，是美国的公司啊，是叫福布斯这个人创办的，大概是40、50年代，1940几年的时候啊，刚二战之后，他创办这个杂志就叫《资本家利器》啊，Capital 是 Capital Tours 叫资本利器，他的独创栏目就是每年给美国这些排两个榜，一个是企业榜啊，按照这个营收排行啊，我们所说的什么世界500强都是这些公司弄出来的啊。还有一个叫富豪，按照个人排行榜，偶尔还搞出一些子榜，比方说40岁以下的互联网新秀排行榜，40岁以下的区块链新秀排行榜啊。那个胡润也就把这一套抄到中国。那胡润当时在我们，他最早排行应该是02年左右啊。当时中国进到前10大富豪，排到老十的资产6000万人民币就可以排到第十，你看现在如果是排到第十，你没有个500亿以上，恐怕沾不上边儿的啊。那这个有个民间说吗？你胡润榜就是杀猪榜，对吧？从20年前胡润推出来这个富豪榜以来啊，你看前10个啊，平均每年最少有一个啊要出事儿。不是逃跑了，不是跑路了，就是被抓起来了啊！这样的，那你说 Plus Token，他聪明，他高明就在于他隐身了啊！你从前十，哎，你们不就是哎9万嘛？那个地址9万嘛？你吹啥牛逼呢？那第一个那火币榜25万枚，你说有啥证据说你的，对不对？我说哎，不是就不是啊，我没有那么多，但是啊。你就拿个9万，你换算成人民币，那也是个不小的数字，不是？从啊11位到100位，有的因为有的排行榜排前十，有的排从1到100，你发现后面越来越多的是 Plus Token 的啊。Plus Token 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以前跟大家小小的透露了啊。有时候这些事情我不想说太透啊。你如果炒过股啊，特别是像侯行长这种，他不属于股民，但是他属于中国当年的第一大庄啊。中国在2000，就是中国在1997年，中国股市是1991年开始的，但是从1997年到2004年，股市上啊有一家叱咤风云啊，左右逢源，当时几乎是东方不败的一家神奇公司叫。那个公司就叫新疆德龙啊，因为那个公司呢，创始人啊是4个人呢，是4兄弟啊，他是从新疆开始创业的啊，其中那个起主导作用叫唐万新，也就20岁啊，也是跟世界上所有的大佬一样，没有进过大学啊，但是他家是知识分子出身啊，他们家应该是重庆的啊，老大呢是一个大学教授。啊，那个学校呢，当时叫巴依农学院，新疆人们亲切地称为巴农啊，巴依农学院啊，因为是王震同志亲自创办的，现在那个学校里面还有王震的宿舍啊，现在已经改名叫中国农，啊，不是新疆农业大学啊，一个成一个高大上的现代化的一个大学啊，可能是二本啊，里面有一个专业质保，好像是在全国都数得着，其他呢一般还算是新疆属于经济落后地区，大学也不咋地，这么个角色。而且唐万新啊，他应该属于金融天才，因为他没有受过正经的什么教育，本科都没有上过。他当时啊，就是不知道怎么混出来的啊，弄了2000万贷款，收购了很多公司的原始股啊。大家了解股市历史之后，收购了原始股，抵押给银行，从银行拿出的钱来推高自己的股价，股价推高了再抵押给银行，再拿这个钱，然后就不断有很多钱，哎，这个你跟 Plus Token 对比一下，Plus Token 对外是宣传的搬砖，搬砖是啥？搬砖跟炒币有什么区别？炒币你在一个交易所里高买低卖叫炒币，两个交易所里面这个低了那个卖了叫搬砖，这是种很 low 的行为，那能挣着大钱吗？啊，是很稳定，
啊，用个人工智能，用个机器人啊，你一天搬十块砖，我一天搬100块砖，所以比你挣得多，是这么回事。但那有毛意思啊？就靠那个能成为天下第一神盘吗 ？No， 你跟地址一发现，这秘密就出来了啊！我告诉你，以前那新疆德隆他会自己开两个账户，那左右互相搬砖吗？不会的啊，德隆控制的那股票账户至少是成千上万的啊，就跟普拉托克一样，你要是稍微了解这个证券市场，你不要再金融，金融不是说你看到的就叫金融，你看到的是股价今天涨停板明天跌停板，这个公司明天上市明天又下市啊，瑞幸一下崩盘，那是老百姓看到的东西，知道背后是谁在制造这些东西啊？看电影你就关心一个，哎，这个女明星出轨了，那个又是怎么怎么的，你永远是局外人啊！金融里边啊，它是我们说有背后分层级的啊，你要知道这个是一个互相搏杀的，以金钱为工具啊，以其他为借口为故事为手段的啊，最后实现把你的钱变成他的钱的，这个叫金融市场。这里面就跟菜市场一样啊，有大佬啊，有庄家，有操纵。你看你觉得这个市场很公平啊，你家的猪杀了到市场上卖30一斤，他家猪杀了也是卖30一斤，你想卖32、31啊，你就看你忽悠什么。但是如果你太传奇啊，你卖50是可以的，你想卖10块，因为你算过账，我他妈卖10块我就可以挣，我想卖10块，就会有人找你，不是吗？啊，那么这个股票市场啊，外汇市场不说，外汇市场稍微对公平，期货市场币市都有这样的角色，是吧？这样角色背后是你的实力啊，我们就叫水果吧，熟悉的水果行业啊。那么南方人都知道，在深圳人啊，深圳街面上的那些小超市百货店啊，背后是潮汕人控制的，是吧？那水果，深圳几个大的水果市场啊，第一级第二级就是各个区，是福田农批市场、罗湖农批市场，你去问问那些老板，不管是卖苹果的、卖红枣的、卖核桃的，市场谁控制的啊？表面上当然有市场管理部门啊，公检法呀、税务工商啊，背后呢起协调作用的呢，那些大佬都是潮汕人。那个我曾经在深圳最大的国有仓库啊，那以前叫中外运，后来被华润收购了啊，现在拆迁了，也准备迁了啊。因为那个仓库我熟悉，我20年前就在那仓库里存放番茄酱，后来几年前我到那里去弄苹果大枣的时候，我遇到一个奇葩啊。首先贴了告示啊，因为春节期间嘛啊，仓库有个处罚决定啊，本仓库商户张兴（括弧买买提）啊，因春节期间违规燃放烟火啊，处罚什么什么的。我说这人挺奇葩啊，他名字（括弧里面叫买买提，括弧外面叫张兴啊，工厂张的张，兴是三个金）。后来很碰巧有一次就碰到这个人啊，因为我们都做苹果的，新疆特产冰糖心苹果啊，有几个做电商的西装革履去提货，哎呀，旁边一个很精瘦的维吾尔族小伙，维吾尔族我们新疆人一眼就看出来啊，一看两眼就很精明。哎，我说你这苹果哪的？那小伙说啊，是张鑫的。我张鑫是买买提吗？旁边那维吾尔小伙子主动跟我打招呼，啊，我就是买买提，我也叫张鑫啊。我为了跟你们，我为了在南方混得开，我改了名，我的身份证都改名了，就叫张鑫啊。以后啊，当然新疆人你可以叫我买买提啊。然后他邀请我啊，你可以到我办公室喝茶，我就去了。我靠，喝茶你，他是在一个仓库旁边一个办公室啊。你一进了办公室，迎面而来是一个关公啊，上面还供着香啊。你想这是一个新疆的维吾尔族人，然后跟你喝茶，完全按照当地南方人那种泡功夫茶的礼仪。然后吹起牛逼来，我操，那跟基层党的干部一样，比我能吹啊！我跟你说。然后呢，我说这为什么要说他比我们
因为他语言很流利，而且显然是以前是公职，他是以前是石河子一个政府出身的一个官员啊，每年就靠卖，他每年就做那个礼品盒啊，给深圳各级别的政府部门就是送礼品啊，新疆特产的礼品啊，一年小日子过得挺滋润啊。然后讲起来也是一套一套的啊，然后呢，我就问他你在这怎么种种吧，一个是取两个名字，二一个已经除了脸啊，这言谈举止已经完全已经实现了本地化，还实现了深圳化。他说做水果的秘诀啊，要认大哥，要拜码头，要认大佬。说你别看我是。我在新疆啊，算是体制内的干部，但是我辞职了，我入境随俗嘛，啊，我到这来，我很快了解到这水果市场，潮汕人的天下，我每年请潮汕人喝茶啊，都得6万块钱啊，这属于6万啊，属于最低级别的啊，因为人家潮汕人民也很热情啊，对我们新疆人民是，就是高看一眼啊。也给了很多帮助和优惠啊，这么讲吧啊，其他的你想在深圳做一个成功的水果贩子啊，茶钱一年不会少于20万。那么 Plus Token 实际上就是币圈这么一个啊话事人啊，他有这个实力，他有这个实力啊。大家最直观的感觉，Plus Token 628官网之后，很多交易所啊，大的交易所，你说火币，你看成交量萎缩一半啊。其他的小的交易所啊，没有这个常规性的这给你把这个币搬来搬去，你去挣哪个手续费呢？啊，你靠那散户，我想，PlusToken 里面大多数散户，你在交易所存了几个币啊？啊，我知道是有多的，10个20个的有啊，一两个的都很少，大多是0.1、0.2、零点几个，不是吗？靠你这些交易所能活得过去吗？啊，对于交易所来说，我们是大客户啊，店大欺客和客大欺店的关系啊，是个辩证的。这就是刚才啊，从姚博士那个查币的引发的一个侧面的话题啊，它是个隐身的啊，叫距今都不足以形容它的牛逼，叫一个鲸群啊，鲸群啊，大海里跟那个大森林是一样的，牛逼的动物都是独来独往的啊，一些。次牛逼的才需要形成群体，但是在金融世界里面，大佬跟大佬之间啊，也是有互相又有斗争又有合作啊，有时候牵手，有时候插刀子啊，都是正常的司空见惯的。我们单纯的看数据，我们的数量就很大啊，按比例在这个整个币的流通发行中占的比例也很大。从他动静，他动作很频繁啊，经常玩拆分混币啊，变换新的地址。因为我们的地址啊，你如果天天，你如果不用软件，你是查不清楚的啊。你就像那种链安什么，我估计他自己有时候说，哎，我查了60层、80层，他也没查清楚。有的他也不想查清楚，他跟你假模假式的说，你看他混币了啊，他进交易所了，下一步就逃跑，你看着吧。结果看了几个月，发现他也不吭气了，也没人问他，也没人需要他来澄清，是吧？就这样子，蹭个眼球，蹭个热度。但真实的 Plus Token 是什么样子的？至少每个 Plus Token 的用户应该清楚啊。有可能这种真相啊，我们开网之后反而更不能说了，知道吗？一个生态里面啊，如果一个森林里面啊，如果一个狮子。猎人都知道他姓氏名谁长啥样了，他还能很好的活下去吗？是这样，他是必须要隐身啊，必须要分身，必须要这样经常的玩乾坤大挪移，让人找不着北，说不清楚东西，他才能做他正在做的事情啊。他以他的这种结构啊。撑起了这个币圈的生态啊，所谓的钱包只是一小部分啊，他想挣钱花样太，但是能拿出来吹的，摆在桌面上讲的就是装逼，
哎，我是个建筑工人，我就是搬砖的，挣的是辛苦钱，吃的是技术饭。哎，这样说出去大家也理解啊，对不对？老百姓都喜欢一个装成弱者的人嘛，一来牛逼哄哄的，我操，鼻孔朝天的，大家都一看这样的人惹不起，背过身去是吧？但是你要太低调了，那被人给予白眼啊，被人给予嘲笑，被野狗咬一咬，追一追，这太正常了。所有的大佬都是这样的啊，啊，丐帮大佬尤其如此。这数据啊是可以查到的，每一个人都能查啊，即使你的指头按不动屏幕，我说，假如你是正好残疾的情况下，那也有啊替代物是吧？啊，有的那是叫什么笔啊，手机啊也有，手机版的也可以啊。动动指头就可以把币查到啊，查到了啊，这就是谁也推不翻的，这才叫真正的机器信任。那么第一次砸盘呢，就是明确的有人说出来是3月6号左右啊，有可能是8号，那时候是5000枚比特币是 plus token 的啊，当时有几篇就说 plus token。也是，当然他们调子也很负面，但是确凿的是 plus 很至少有5000参与了那场砸盘啊，从7000-8000美金一下砸到3800。此后呢，你看有很多也是几千比特币就回流到一些地址啊。那么现在呢，那个动作不算太大啊，也就9000，正式跳水是9650。跳到了8120啊，8150。这个之前呢，有很多啊，就是这些专业的，就是尤其是个巨鲸监测的公司啊，他连续的报道过多少多少比特币，就是砸盘上很多比特币就在这个点儿，就突然就集中的进到交易所，然后币价就瀑布了，然后呢，就有很多比特币回到了原来的地址里面去啊。那么这次呢，谁也没有说，这些自媒体也好，这个巨鲸监测也好，没有提谁谁谁啊。昨天他说有可能是西雅图那家公司，结果你查出来啊，他说可能是西雅图位于西雅图的 Bitfinex 交易所啊。Bitfinex 交易所 PlusOak 经常用的这个地址啊，你要关注过这个查询币的，我们以太坊和比特币哈，经常有进入一个 Carcon Bitfinex Coinbase 这些是美国的交易所，那中国的火币，币安 OK， 那正是家常便饭了啊，都是熟门熟客。那么这次呢，巨鲸监测没有点我们的名，但是我们自己查出来也是我们自己的，这只是管中，这个数量只是冰山之一角，这个动作也只是管中窥豹而已，背后的一个。我们说巨鲸群落也好，庞然大物也好啊，这是值得我们每一个 plus token 人啊放心和安心的啊，值得大家偷着乐的。今天就集中就讲这一个话题吧啊，准备了好多，一看时间都已经严重超时啊，就此打住。感谢各位的聆听啊，祝大家心情愉快，谢谢。